腾讯有份投资的内地医疗健康管理平台斯派健康科技向港交所提交招股书。早前曾有外媒报道指公司计划集资10亿美元。摩根士丹利、中金公司及海通国际为联席保荐人。腾讯实体合共持有约 2.09 亿股，持股为 27.67%， 为最大股东。斯派健康科技究竟是谁？该公司于2014年成立，隶属于斯派集团，宣称打通患者、药企、医疗机构、保险支付之间隔阂，建立医药健保服务闭环，形成三大核心业务板块。目前经营三条业务线，包括医生研究解决方案 PRS、 药品福利管理 PBM 及供应商与支付方解决方案 PPS。 财务方面，2020年该公司收入近27亿元人民币，按年增 1.6 倍，亏损 10.4 亿元人民币，增 74.6%。 截至2021年3月，收入近 7.7 亿人民币，增长 64.7%， 亏损 15.7 亿元人民币，相对去年同期近 2.2 亿元人民币。至于此次 IPO 集资所得，公司表示将用于进一步扩充 PRS、 PBM、 PPS 业务，提升技术基础设施及数据洞察力以及销售及营销工作，潜在投资及收购或战略联盟，营运资金及一般公司用途。